14日上午，庆祝深圳特区建立40周年庆祝大会在前海国际会议中心举行。习近平在大会上发表讲话，但习近平在讲话中显然出现了身体不适，期间多次咳嗽、喝水，语速放慢。习近平的讲话尽管是官样文章，但还是有一些重要内容值得我们关注。首先，我们谈谈习近平报告的核心内容。第一，突出父亲习仲勋的地位，淡化邓小平的贡献。习在讲话中说，1979年4月，广东省委负责人向中央领导同志提出兴办出口加工区，推进改革开放的建议。邓小平明确指出，还是叫特区好，中央可以给些政策，你们自己去搞，杀出一条血路来。据官方史料记载，1979年4月，在中共11届3中全会闭幕后3个多月，广东省委第一书记习仲勋代表广东省委在中央工作会议上向中央要政策。后邓小平亲自拍板建立了深圳经济特区，这也是中国第一个经济特区。1989年60大屠杀后，中国改革派与保守派在经济路线上出现了争执，并且呈现白热化。邓小平1992年南巡深圳等地，发表了一系列讲话，为中国市场经济的发展奠定了基础。40年来，深圳已经发展成为一个拥有1200多万人口的现代化都市，聚集了一大批科技企业，其中包括华为、中信、腾讯等中国科技巨头。显然，邓小平对深圳特区的贡献不仅仅是支持和给政策，而是开启了一个新的时代。有意思的是，习近平在6000字的讲话中仅仅提及邓小平一次。据报道，当天下午，习来到莲花山公园，向邓小平的铜像敬献了花篮。第二，强调国内大循环为主体，国内国际双循环相互促进的新发展格局。第三，暗批美国经济保护主义和单边主义，强调继续对外开放。习近平称，当今世界正经历100年未有之大变局，新冠肺炎疫情全球大流行加快了这个变局，经济全球化遭遇逆流，保护主义、单边主义上升，世界经济低迷，国际贸易和投资大幅萎缩，国际经济、科技、文化、安全和政治等格局都发生了深刻的调整。他提出，经济特区未来需要全面扩大开放，我们不能被逆风和回头浪所阻，要站在历史的正确一边，坚定不移全面扩大开放，推动建设开放型世界经济，欢迎世界各国更多的参与中国经济特区的改革开放发展，构建共商共建共赢的新格局。第四，弱化香港地位，提高深圳的重要性。习近平并未在报告中提及香港当今局势，而是在讲话中期待深圳在大湾区的引领作用。他说，粤港澳大湾区建设是国家重大发展战略，深圳是大湾区建设的重要引擎。他首次表述以深圳成大湾区重要引擎，取代去年以香港、澳门、广州、深圳4大中心城市作为核心引擎的讲法。香港时政评论员刘瑞绍分析说，习近平此次演讲有别于过往领导人南下时的讲话，并没有提及香港对深圳发展的贡献，琢磨香港的地方也不多，似乎想释放出讯号，称香港配合深圳等地的大湾区发展。香港自己本身的实力在港府和北京的摧残下正在减弱，特别是国安法之后，
外国把香港等同于中国其他城市，香港的特色越来越小。如果这样发展下去，就算没有大陆其他城市去竞争，香港也会慢慢的衰败。时政分析人士吴强指出，中国已经在放弃香港这样一个最大的特区，香港是一个模式，内地最稀缺的实际上是这种自由和民主，但习并无意在中国搞这种自由的特区，哪怕保留香港这样的一种特区，他都不愿意。第五，突出中国共产党对深圳未来发展的绝对领导。习在讲话中称，必须坚持党对经济特区建设的领导，始终保持经济特区建设正确的方向。新时代经济特区建设要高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旗帜，统筹推进五位一体总体布局，协调推进4个全面战略布局。在讲话中，习无论在总结深圳的经验，还是对未来的发展，都反复突出党中央的领导地位。第六，习强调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思路。他称，中国共产党根基在人民，血脉在人民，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就是我们奋斗的目标。经济特区改革发展的出发点和落脚点都要聚焦到这个目标上来。习的观点显然是针对美国将中国共产党与中国和中国人民进行区分的策略。第七，强调政治安全。习近平称，越开放越要重视安全，统筹好发展和安全两件大事。综上所述，习近平深圳讲话的内容可以归纳为淡化邓小平的历史贡献，淡化香港地位，强调共产党的绝对领导，在确保政治安全的前提下发展特区经济。习近平的高水平深圳特区就是在政治高压下的经济发展模式，它将进一步窒息深圳特区的生机。经济评论员金山认为，即使深圳特区办得再好，也不等同于已经真正的蜕变，批量再多，也只是管制经济下的允许你做什么，不允许你做什么的一种管制型经济，属于传统的计划经济范畴。这与改革开放与市场经济其实是背道而驰。开放的前提是法治社会、法治政府和法治市场，以此作为保障，来实现市场经济的繁荣。如果很大的自主权之下，很大部分还是不自主，这绝不是真正的市场经济，也带不来终极的繁荣。在目前的情况下，这个双循环其实只是大型的内循环，而不是双循环，因为在外循环已经历史性终结的前提下，不得不选择大型的内循环，所以不存在双循环的问题。分析完习近平的讲话内容，我们再来说说习近平的身体不适问题。习在讲话中显示他的讲话长约52分钟，但在倒数7分多钟时，习多是咳嗽，并经常停顿下来喝水，语速比平时缓慢很多。直播则一直回避习近平咳嗽的画面，把镜头转向台下的嘉宾。据苹果日报报道，大会原本在早上10点开幕，但不知什么原因压后至10点半。习近平在11点02分开始讲话，11点52分讲话完结。习在讲话的前半段读稿的速度明显缓慢，而后半段则频频停顿喝水，甚至多次猛烈的咳嗽。据报道，过去2天，习先后到潮州和汕头视察，他的做法也有别于以往在其他地方的视察，在街头与民众互动频繁，不过大部分人都没有戴口罩。他又在大街上发表连篇讲话，随行人员还安排了流动扩音设备。
所以有网友称习近平可能中招了，受了新冠病毒的攻击。事实如何，我们无法得知，因为习近平不同于美国川普总统，川普中招后立即发推公开病情，白宫的医生每天都会发布病情通报。但中国是个集权社会，领导人的身体状况是国家的绝密，不会对外通报。但我结合相关的信息，谈谈自己的看法。一是南下视察、街头作秀，导致身体疲惫。习近平此行曾在途中访问汕头和潮州等地，并与安排的群众演员互动，身体受了风寒。二是13日网传视频显示，习的车队在离开汕头时，安保出现了漏洞。突然，一名年轻女子跑向习车队中的一辆大巴车，疑似想隔窗给车内人士递一叠纸质材料。据网友推测，该女子应为上访人员。习近平可能被这一突发事件吓坏了。三是11长假后，青岛宣布6例确诊新冠病例，均为无症状感染者。随后，青岛进入半封城状态，部分进出交通暂停。当局通报说，青岛的新病例起于一家医院，该市5市区的居民将在3天内，其余居民将在5天内接受检测。青岛是位于中国东海岸的一个重要经济中心，人口逾900万。截至13日，当局宣称，在全民检测中已完成423万份检测，未发现新增阳性样本。不过有网民质疑，如果只新增了6例感染的话，似乎无需如此兴师动众。由于习近平前不久刚刚召开抗疫表彰大会，中国疫情的反复无疑会使他脸上无光。或许这3种情况的叠加，使习近平心情抑郁、肺部感染或触发了支气管炎。现在我们总结一下，习近平在深圳特区建立40周年庆祝大会上的讲话并无新意。他希望深圳的发展并不是邓小平式改革开放。如果说邓小平的改革开放是政治体制改革不足的2条腿跛行，习近平的改革开放就是锯掉了政治体制改革的1条腿跳行，其结果难以持续。习近平通过出台港版国安法，已经使香港国际金融中心摇摇欲坠，期待深圳取代香港是不现实的。没有政治体制改革动力的深圳特区，其命运就是逐步走向衰落。好，各位观众朋友，今天的节目到此，感谢您的收看。